大家晚安，我是平时说歪理，假日做料理的张鑫。最近好像每天都是假日，因为每天都在做料理。今天刚好有点时间，想要来跟大家聊聊天，说说歪理。今天我一回到家，突然发现信封里面有一封外国寄来的信，就长这个样子。我想怎么会有外国寄来的信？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呢？会不会是诈骗集团？我就赶紧把它带回家，然后拆开来，就一看，哇哦，里面居然是我这辈子收到的第一张支票。我以前从来没有收到过支票，我还特别新奇的打开看了又看，真的是张支票，是哪里来的 ？Google 寄过来的。我想，哇，太酷了吧！我的第一笔收入其实是选择支票付款，所以今天终于收到。它是什么时候寄出来的呢？我就到 Google AdSense 的后台去查了一下，原来它是2月22号的时候就从美国还是新加坡寄出了这一张支票。一直到今天3月30号我才收到了这一张支票。所以他中间一共寄了一个月又十天吧。而且这个支票其实它不是用挂号，也没有任何的特别，就这样一张平信寄过来。如果不小心或者是信多的话，搞不好还把它给遗漏了，认为是一个广告信。所以我们每一笔钱啊都很难赚。Google 要付出所谓的收益，不管是支票或者是电汇，它都要累积到100美金才会寄出你的第一笔收益。如果没有到的话，它就不会把钱发给你，会暂时存在 Google AdSense 的账号里头。所以每一笔钱啊，其实都值得大家特别的去关注和注意。毕竟这都是靠着每一次广告一分钱两分钱逐渐累积起来的。好嘞，2月22号把这个支票寄出来，我到了3月30号我才收到这第一笔收入。可是另外我第二次就把它改成电汇了，我在前面的影片曾经跟大家分享过，我在3月20号左右的时候把付款的方式从支票改成了电汇。结果我的第二笔收入在3月24号就100%入账。所以1月份的收益我到3月30号才收到支票。2月份的收益我反而在3月24号通过电汇就直接入了账。所以以时间效益来说，电汇可能比寄支票要方便许多哦。你看我支票拿到我手上，我还没有办法直接去兑现。我明天或者后天还得到银行去跑一趟，带着身份证件让这一张支票去兑现。由于这张支票是从海外寄来的，它还没有办法直接兑现啊，它非得用存款入账的方式进到我的户头里面。所以我今天啊就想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析，到底 Google AdSense 的汇款或者是分配收益的方式应该如何选择，各有哪些优劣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在2020年以前，台湾大概 Google AdSense 的收益有三种方式可以让你收到款项。第一个包含西联汇款，也就是金城银行直接去领钱，这个是最方便的方式。它直接会 Google AdSense 会直接寄一封 email 给你，然后其中给你一个密码，你只要拿着这个密码，拿着自己的身份证件到金城银行，西联汇款在台湾唯一的代理银行就是金城银行，你就到金城银行的柜台临柜办理，直接就可以领到台币现金，而且不收任何的手续费。唯一麻烦的事情就是得跑到金城银行一趟，你可能累积两个月到三个月再跑去一趟就可以了。但它真正最好的地方是不需要收手续费，所以你只要超过100美金，你随时都可以把钱领过来，不用担心手续费的问题，跑一趟台币就出来了。但是在2020年的8月 Google 就宣布了一个重大的改革，也就是它不再跟西联银行做合作了，他就改成其他的五种汇款方式。但是在台湾只有两种方式可以选择，第一个就是支票，第二个部分就是电汇。可是根据我们自己的经验，一直到3月24号以前的账号依然可以用西联汇款领得到钱。所以各位好朋友，如果你以前就已经有申请 Google AdSense 的账号，那你就持续用西联汇款就好了。根据我们的经验，我们实际在3月24号还领到了相对的相关的款项，所以还可以继续使用，没有问题的。那如果是跟我一样新进入自媒体界的好朋友呢，他就只给你两个选项了，一个是支票，一个是电汇，该怎么选择呢？支票
我们刚刚讲了，支票从国外寄到你的手上，大概需要花一个月到一个半月的时间。你拿到银行去汇兑之后，银行可能为了确认这一张支票是真的还假的，还得寄到国外去确认之后，钱才会进我的账号。所以来来回回的时间，等这笔钱入账，至少要两个月到两个半月，时间非常长啊。如果你不缺钱，也不缺这一点点小钱的话，或许支票会是可能的选项之一。但第二个部分我们要讲的就是手续费咯。支票的手续费每一个银行各有不同。我今天举的例子是我查询过相对最便宜的，但是我也就不讲哪个银行了。第一个，支票兑现的手续费也是收1/5，也就是每一万块收5块钱的手续费。10万块呢就收50块。但是有一个最低标准，就是哪一张支票要兑现，它的最低底线基本收费手续费就是200块钱。也就是换算成台币，如果你在40万块以下，就统一收200块钱。我们都知道超过100美金拿到第一张 Edison 的支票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。请大家注意哦，现在大概美金兑换台币是28.5吧，如果100块美金的话，大概可以换2850块，手续费要先被抽走200块，这第一个事情。第二个部分，支票我们刚刚说了，他还得把它寄到美国去确认这张支票的真伪吧，他还需要收一个邮电费。这个邮电费每间银行收的状况不一样，我自己亲身经历去问了几间银行，最便宜的收200块，有的收300块，最贵的收到600块钱。哇哦，我今天如果是小本经营，我的网站非常独特，然后订阅人数又没有特别多的话，我好不容易收到了第一张支票100块美金，手续费先收走200，邮电费再收走200到600，我们就算最少的吧，200。2850块钱台币，他就收走我400块的手续费。吓不吓人？其实这个手续费是非常非常高的哦。所以领支票它有两个缺点。第一个，手续费很高。第二个，非得到银行去跑一趟不行。第三个，它的时间非常长，至少得花两个月到两个半月，这一笔钱才有办法进入我们的账户。但是我为什么会选择支票呢？跟各位报告，我这个人就是觉得爽啊，能拿到一张 Google 的支票，然后把它拍张照或存个档录个影片，我就觉得好像是一件特别开心的事，也是我人生上面的一个特殊的印记。很多人可能没有看过 Google 来的支票，嘿，我就刚好有这么一张。这是唯一让我选择第一次付款拿到这个收益用支票入账的唯一理由，其他好像真的没有什么理由会让我选择支票入账。好嘞，这是我自己的看法。那电汇呢，我们上次曾经讲过，我们也就不多说了，因为它非常容易，最多是第一次的时候跑到银行问明 SWIFT 和把英文的名字登记进去就可以了，然后其他通通在手机的网络银行上面操作。22号汇款，你只要在23号、24号把相关的程序搞定，然后把申报的项目填进去，填 19D， 那接下来款项就会在隔个一天到两天之内进入你的账号。前后从 Google 派发到你收到现款，也就是2到3个工作天，最多最多3到4个工作天，和支票的两个半月差异非常非常大。那手续费呢，它这么快会不会手续费特别贵？跟各位报告，好像也不会。其实上次也提过了，它的手续费收的也就是1/5，最低也就是200块钱。所以同样如果是收到一笔费用，就第一笔费用吧，100美金，用支票最低会被收走400块手续费加邮电费，而电汇则只会被收走200块。支票需要旅行两个半月钱才能入账，电汇只需要2到3天。支票可能每次都需要去跑银行，电汇只需要去跑一次就可以了。
但是电汇的入账，你手上不会拿到任何实质的东西，支票则会有一张实质的支票拿在手上，总觉得心里特别踏实。好嘞，我们很多人都在说，我们注重每一分入账的钱，每一分钱都是辛苦钱，可是你真的有在乎吗？你真的有去研究各种不同收款方式会造成多么大的影响吗？第一个，手续费是实质成本；第二个，时间是所谓的最珍贵成本。大多数的朋友在还没有领到第一笔收益之前，都不会在乎这些事情。等到第一笔收益产生了，才发现，哇，怎么等这么久，钱还没有来？等到拿去银行兑换，才发现，哇，怎么这么麻烦？如果没有一个经常往来的美金账户，或者是那个外币户头，还需要保人才能领到这一张支票。哇，我都快饿死了，居然还要等两个半月。人不理财，财不理你。如果你是新进 YouTuber 或自媒体的好朋友，今天这一集提供给你参考，或许在领到第一笔收益之前，你就可以设定好自己希望的入账方式。我个人建议，电汇绝对会比支票便宜，而且速度比较快。如果你跟我一样，有那么一点点虚荣心，想要拿到点实质的东西，或许支票可以当作你第一次入账的方式。拿到之后，下一个月立即把它改成电汇，或许这会是一个最好的选择。好嘞，今天简单的做个结论。如果你以前就选择了西联汇款，一直到3月24号仍然可以用这个最便宜而且最简单的方式领钱，我们刚刚试过还领得着。第二个，如果你是后来进来的朋友，只能选择支票和电汇，个人建议电汇速度快，手续费低，或许会是最好的选择。好嘞，今天张星漫谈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，各位好朋友，咱们下回见，拜拜。